OK， 兄弟们大家好，我大炮啊，今天给兄弟们解说的比赛的话还是我们周一的一个精彩的一个剑会的一个对局啊。关键番的话也是炮哥天天吹牛批的，对吧？第一三公不能说天天吹牛啊，实至名归，好吧，实至名归的第一三公啊，牛家族的第一三公，好吧。这边的话还是斯多宁两个尼泊城，这边的话就现在啊，好像这个阵容的话好像是比较的那个了，就是比较的合理了，就没有像以前那样一个斯多宁带两个尼泊城，就两个斯多宁带一个尼泊城啊。现在的话都是，对吧，三公比较主流的一个阵容啊，一个斯多宁带两个尼泊城，因为两个尼泊城可以一起升军嘛，一个斯多宁在队伍里面经脉有加成嘛，队伍里面只有一个斯多宁的时候，斯多宁提升伤害，所以说的话这个阵容的话比较好。对面的话是我们西达老街的一个实战队啊，西达老街的实战队的话跟别的实战队不一样，对面的话是一个花果山加神木林，翻寸带武装冠，就棺材翻变的这一个云游火啊，这个东西的这个卡片的效果是加 4% 的一个气血，然后的话有一个高级飞行的一个属性。就有兄弟说为什么要变这个云游火呢，就对面有翻寸你知道吧，就变这个云游火之后翻寸不可以催眠，就因为这个云游火的这个特效啊，就是这个属性啊附加的技能是高级飞行，就高级飞行是不可以被催眠的，就兄弟们可以想象一下，你人物飞在天上面，对吧，那如果你飞在天上面你有个翅膀会飞，那你肯定是不能睡觉的，对不对，就你走路的话可能会睡觉啊，就你在天空中飞的话是不可能睡觉的，就你如果说在天空中飞被催眠的话，那就差不多那就会从天空中摔下来，就差不多是这个意思，就也不知道我有没有说错啊，就所以说的话就基本上高级飞行就是这样的一个意思。我们来看一下这一把比赛，这一把比赛的话观战方是一个虎镇小克对面的一个农镇啊，就两边都不吃亏，龙镇的话本身就是一个全能型的一个阵法，被小克个 5%， 而且又是扶战队的话让个 5% 的话我觉得也没关系，对吧，让个 5% 也没有关系。对面的话一速翻寸三速武装冠，那对吧，应该接特技啊或者是控这边的慈航啊应该会好控一下。我们来看一下说斯多宁三亚怎么样，对吧，对面天总在后面感觉很呆，说你现在还可以。尼泊城难勇的话先叠难勇的话应该是可以叠战役的吧，这边走金涛。我现在看这种三公队伍啊，我就想看三公队伍什么时候起真军，你知道吗，你看不起真军说句心里话你三公队伍是没有机会赢的，只有起真军才能赢。对面的话选择，对吧，三个有宝宝先点一个尼摩城，我觉得点尼摩城没有用啊，对面还是要，对吧，打面山为主啊，群庙秒起啊，因为对面没有地府，对吧，尼摩城这个门派，对吧，倒地又不降属性，对吧，又不吃血线，我觉得点不点倒的没有意义啊。生命之拳拳一把，对面的话翻寸反手起死人，这边小死亡挂，对面花果山，对吧，颠倒没有意义啊，颠倒有什么用啊，没有用的呀。对面接了一把金星还可以，小死亡被解掉，起真君了兄弟，真君险胜。哎呦，好久没有看到这个特技了，这个是什么，四海升平啊兄弟，好久没有看见有人带四海了，对面应该是那种四海升平加什么穿刺的那种鞋，应该是这个意思。我们可以看一下棺材翻尼泊城起真君，对面是100%不敢封这个尼泊城的，因为化身脚下有塔有醍醐灌顶，对吧，对面要封的话我建议对面可以，对不对，封一下其他的单位啊，就这个宁波城宝宝点拿自己，对吧，拿一个慢宝宝点拿自己，这个不能拿孩子点了，还是要给这个宁波城加魔镜激发，我们看哪个产生面哪个宝宝速度最慢了，
拿这个，拿化身的宝宝，拿化身的宝宝，拿你魔神这个加魔晶激发，化身鹈鹕灌顶，化身点的斯托宁鹈鹕就可以。啊，对面不敢封，化身脚下有塔，哦，化身还，对吧？也没有选择鹈鹕灌顶，对面觉得我要点，对吧？对面直接按繁育，看没有？对面翻春直接按繁育，叮叮当当，对吧？现在看见这种三公对起，真君真的按繁育，真的兄弟，真该繁育时就繁育，真的按繁育，你看没有？就真的怕，这捅是真的捅。你看，就对面化身，你看可以看得到啊。我跟你说，在一个队伍里面，这两个尼泊神的属性就不可能差的太多，就不可能说我的属性什么三千伤害，你的属性只有两千伤害，那你也不配来我队伍里面。就可以看得出来，同队伍里面尼泊神，对吧？起真君对面有盾，飞4800，没起真君飞对面飞700，就可能是出来一个金甲，没有出金甲飞1400。你们可以计算一下，一把真君能够叠多少伤害，兄弟们应该都懂吧？所以说，跟兄弟们说一下，《梦幻西游》里面啊，这个真君就是提高伤害最多的技能，真的就没有之一啊！真君就是提高伤害最多的技能。你看这捅的是真捅啊，这个兄弟还没有起真君啊，就这个指挥为什么不带两个尼泊神一起起真君呢？两个尼泊神一起起真君，对面我感觉就拜拜了呀。宝宝有手什么你？下一回合真君断掉，关键反正地府是一术，可以换可以抓都可以。这宝宝也猛，对面化身吸他多少钱死完了？19回合死完，真的瑟瑟发抖，兄弟。小死完吸他19回合，真的，对吧？倒就三个人一起倒，吸小死完就我一个人吸，我跟你打个交啊，对吧？斯多宁飞化身870，飞不太动啊。可以看一下，我们尼摩神没有真君飞化身飞多少血，有真君飞4800。看一下，没有真君啊，没有真君，就基本上也就是1400-1500，你看没有？你看没有真君，就基本上是一个，反正有金甲600吧，没有金甲就1200-1300左右，就可以看得到啊。有没有真君真的就有没有？就尼摩神这个门派，有没有真君就是两个门派。OK， 比赛7回合啊，比赛7回合。对面也来，我觉得对面这个西沙老街的这个花果山，对吧？我觉得转个尼泊神应该也挺猛，真的。毕竟装备好啊，我觉得转一个尼泊神应该伤害也挺高啊。就对面这个西沙老街的这个花果山，一直都是这个很萌、很呆呆萌萌的这个造型，你看见没有？也没有什么烂桃沙，也没有什么青花瓷什么的，就反正一直都是这个造型。你看，没有真君还是伤害比较弱，就对面现在宝宝有点出不起。对面有宝宝的话，宝宝多的话还是稳得住，宝宝有点不起啊。比赛8回合。关山番也可以啊，关山番这个队伍的话，好像
也不是阳光城的那个三公的终极队伍啊，就因为没有看到李总的那一个宁波城，好像应该硬件没有太搞好吧，这边应该就是宁波城的就是阳光城的班站那一些队伍，那能赢西沙老街也是可以啊，对吧？班站队伍能赢西沙老街，西沙老街也是上三届的福站冠军啊，赢一把 PK 吹一年，对不对？惊涛化身倒了就没有办法，27回合小死完成，9回合的比赛化身中的27回合的小死完倒地。我跟你说，这个大死完是个什么意思啊？你出掩护宝宝，一个掩护宝宝解5回合，得出5个掩护宝宝，还有两回合，真的。就打完 PK， 明天早上天亮了，对吧？化身一看，对吧？死完筋骨还有4回合，这边出鲲鹏，砰！好吧，下期比赛我们再见。